50后高能量自律养狗人的一天。6点，走起床。哦，真棒！哦，真棒！开开虫类，搞定，然后出去玩。三口虾仁，三文鱼裙带菜，南瓜。紫甘蓝，喷一下水，黑米，花生，哦，我的天哪！干杯！快来解冻！芥末酱。早餐搞定，小狗先吃。百吃不厌，好好吃。牛羚。兔腹肉，兔龙骨，黄瓜花豌豆苗，没喝完的豆浆，草布，牛子宫，牛皮，牛肝，种子粉，肉桂。姜黄、黑胡椒、浸在好的草药、豹子甘蓝、西兰花苗、软骨素、叶黄素。哇，好方便，高方便，高方便的，哎，真棒！哎，过来，哦，真棒！好，吃饭之前要做什么？哦，真棒，过来，过来。哦，真棒，过来了，香。耶呀！好吃饱了吗？哦，真棒！得了，冇玩了。
鸭心、牛肾，小狗的饭搞定啦！顺手矮脚菠菜、蒲公英、甜椒、板蓝根、萝卜。冰箱冷藏，板蓝根，小吃饭就做好啦。搞定，我们去游泳吧。我很帅哦。删除朋友圈，网络不好啊，发送不了啊。扔个粑粑。我们现在出发去游乐园。哎呀，好可爱，好可爱！2个月就那么大。哎呀，好可爱！饼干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。饼干。咦 ，Go！ 呀！哎，真棒！哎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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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真棒！大狗爸去洗澡啦。我要安全。告别的话说不清楚，开始越去漫步，你笑我这个就的脸红彤彤，像猴子光着屁股。哇，好鲜哦！这个汤，小狗先吃。还是狗，北极贝真的超鲜甜。哇，下面的粥就可以吃，真的很鲜甜。吃个青菜，要不要？想不想吃？